家人们啊，这是我浙江舟山的老妹儿给我弄的啊，给我邮过来的，让我尝尝。哎呀，哇，真鲜亮！感谢老妹儿。哇，有花。这个是哎好，止水呢。看花啊，哇，啊，太美了。特别特别鲜，你干啥？你要吃啊？哎妈，等会儿给你一个，等会儿。来，这是黄啊。哎，留着，等会儿吃。再来一个，想吃吧，宝贝们？现在这个螃蟹还挺肥。看，哇塞，好鲜啊！嘎嘎鲜。